迎收看10分访谈。今天呢是世界睡眠日，所以我们要问大家这个问题：睡得好不好？是人的一生有大约1/3的时间都在睡觉，所以睡眠的品质对我们来说真的是非常的重要。你有没有听过什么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症呢？据说在本地40岁以上的国人当中，每3个人就有1个人有这个问题。怎样才能提升医护人员的技术，更好的诊断和治疗有睡眠障碍的患者呢？今天我们欢迎2位嘉宾来分享。首先请到的是新加坡中央医院睡眠失调组组长兼耳鼻喉外科高级顾问医生，同时也是新宝集团杜克国大睡眠中心主任卓颂达医生，欢迎您。卓医生好。你好。另外我们也请来了飞利浦睡眠与呼吸教育中心设计总监刘昭华先生，欢迎。好，首先我们先请卓医生来告诉我们了。我们刚提到的这个名字很长哦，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症，这到底是什么？那阻塞性睡眠窒息症呢？简单来说呢，就是患者在睡觉的时候呢，不能呼吸那个空气。那造成的原因呢，是因为睡觉的时候呢，那上气道阻塞，可以局部的阻塞呢，也是可能那个完全的阻塞。那这东西呢，造成他们缺氧，而且呢，从睡眠中惊醒过来。那这整晚呢，他们都反复的阻塞又醒来，阻塞又醒来，那造成呢他们呢睡眠的素质跟数量都不好。所以在睡眠的时候，其实是一个时段是停止呼吸的，可以这样子理解？可以这样子理解，就讲说他们睡觉的时候，因为那舌根往后垂，那软腭也是往后垂，那阻塞那个上气道。其实来说呢，不是他们真正的停止呼吸，是他们想呼吸，可是呢那呼吸不进来，因为那个上气道被阻塞，所以呢他们枕边的人就说他们打鼾很大声啊，或者是看到好像他们被人呛着了，有东西阻塞在他们的那个上气道里面。什么原因会造成这样子的问题啊？这是因为他们上气道比较狭小，那个软腭可能比较松懈，或者舌根比较大。那我们发现呢，那些有鼻炎的人，那些身体比较肥胖的人，或者那些脸部骨架比较小的人呢，都有这个并发的可能性了。而且要是你的家族里面有同样的病例，那可能也会有这个风险呢。是，怎么本地的发病率会那么的高，医生？那是因为呢，我们亚洲人，尤其是我们南亚人，我们的脸部的骨架其实比那些白种人比较小，而且呢最近呢我们的肥胖率也越来越有上升的趋势，所以那脂肪呢，不但是累积在我们的身体上，也会累积在我们的咽喉的组织里，比如说在我们的舌头里、我们的软腭里，那造成那上气道比较狭小。那睡觉的时候呢，那个肌肉更加松懈的时候呢，它就更加狭小。但是这听起来是生理条件的问题。如果是因为个子的关系，为什么男性的发病率又比女性的高？那是因为女性的那个有个女性荷尔蒙啊，它对那个呼吸跟那个身体结构有正面的影响。就是说那些女性呢，她们因为有这个女性的荷尔蒙，她呼吸的时候呢比较稳定，而那个上气道呢也不这么容易被挤压吗？对，被挤压。是。那我们要有哪些症状知道自己可能也有患上这样子的一个问题？要是你枕边的人或者是你的家庭的人发现你打鼾得很大声，然后打鼾呢之后呢又突然间好像停止呼吸，就是要呼吸，可是呼吸不过来，然后呢好像呛到的感觉，对，那你早上起来呢觉得很累，头痛，而且呢白天嗜睡，你做工的时候不能集中精神，或者是在那些上学的人呢不能够集中精神上课，那都有那个
睡眠窒息阻塞症的可能性。听起来好像跟我们这个生活的压力是不是有点关系？是不是我们城市的生活压力太大了，所以你们要在这里设立东南亚的区域中心啊？对，就是针对那个数字，因为现在大概是有1/3的人口啊，就是新加坡人口就是可能会患上这个睡眠障碍症的话，那么它促使得到我们就是要觉得要培训更多的一些技术人员去做这个诊断，还有这个还有彻查这个病症，对。这个中心本身现在在培训的对象是在本地的医疗人员吗？其实是区域化的一个针对，其实就从新加坡开始，不过我们也要吸取从新加坡以外的一些技术人员，如果他们需要培训的话，我们是很欢迎的。对。那他培训的重点是什么呢？最主要培训的重点是要从一个培训的方面来讲，其实我们在这个学院，我们是要把一个比较有亲身体验的一个培训的经验，把它呈现出来，那个是第一。第二呢，不单只是在这个技术上我们要培训他们，我们其实要更让他们了解患者的一些需要和需求。我们觉得从这一方面去着手的话，从培训方面那个效果其实更加有效，那影响力会更大。是。所以是特别的针对本地的患者做一个这样子的研究吗？对，就是因为本地的，因为那个病例如果是1/3的话，其实让我们给了一个很大的一个空间去做这个测试，还有这个培训。或最主要的是因为现在有一个缺乏这个睡眠人员的一个数字，那么我们觉得我们要去大量的去做这个培训。据说是有运用到一些虚拟的科技。对。这个虚拟是虚拟人在打鼾的时候的情景吗？有两用，在虚拟这个科技的话呢，在第一点，我们用的虚拟这个科技其实是在病患者或者是非病患者的时候，让他们了解到，比如说他们如果睡眠不足够，他的情况是怎么样。就是戴着那个眼罩就可以直接去了解到，给他一个初步的一个了解，那是第一。第二呢，其实在用在培训方面的时候，在培训方面的时候，通常那个睡眠那个人员的时候，他们跟那个患者那个互动其实挺大的。现在我们他们所用的其实是一个人体模型，就是那种硬邦邦的好像在服装店里看见的那种mannequin，对不对？要不是就是用真人的患者，那么真人患者其实要安排是不容易。那么我们就觉得可能在用这个虚拟来作为一个训练的，对训练可能可以填补这个空间，那么那个效果会达到更好，还有更高。是。当然有了高科技的设备来诊断，也要注重治疗哦。请问医生，如果患上了这样子的一个问题的话，不治疗会有什么样的后果？要是患了那个睡眠窒息症，要不治疗的话，要是严重的话呢，那可能呢高血压的可能性会比较高，重心脏病中风的可能性也会比较高。那而且它影响睡眠素质，那很多人都因为睡眠不够而想吃那些高卡路里的东西，会身体越来越胖，那造成一个恶性循环呢。所以呢，对身体来说是有很大的负面的影响。是，请教医生，我们都知道，每次看医生的时候，医生会说要早睡早起，中午之后呢不要喝咖啡，不烟不酒。除此之外，有哪些其实是有助于睡眠的一些好方法，可以在这里教给大家？要是那些病人呢想可以吃一些，比如喝些温的牛奶，或者是吃一些香蕉，在睡觉之前吃这些东西。为什么呢？那可能因为它里面有一些蛋白质，那专家呢发现呢，它可能对促进睡眠有很大的帮助。那在睡前是不是晚餐是不是不可以吃得太迟？对，要是最好呢是2-3个小时之前在睡觉2-3小时之前不要吃太多东西。要是肚子饿的话，吃一点东西，可是不要吃得太饱，那会影响到睡眠的素质也是。这个要有很好的克制能力。谢谢两位，谢谢。好的睡眠对于每个人都很重要，希望大家每晚都能睡得非常的香甜。好，下段节目当中是我们的网开眼界，要唤醒一段历史的回忆。
金文泰斜阳道的一角还留着当年火车轰隆隆呼啸而过的痕迹。已经走入历史的铁道走廊，未来会迎来怎么样的新生机呢？广告后为你送来更多的精彩画面，别走开。